马上就要五一小长假了，如果你想买一个十几万元或者十五万元以内的一个混合动力带着全家人出行的 SUV 呢，那我推荐你看看身边这个荣威 D5X 的 DMH。整个车的尺寸呢，其实长度是4.72米，就很明显它就是瞄准了一个偏大一点的紧凑型的 SUV 市场嘛。然后在这个级别当中呢，有比较厉害的，比如说宋 Plus、宋 Pro 啊，然后包括深蓝 S7 啊这些。相比于那些车型呢，它用了一个是 P1 P3 电机的一个串并联的架构嘛。然后它比较大的优势是什么？它1.5的发动机有一个涡轮增压，所以它的发动机本身就有一个150马力的输出。这样的话，有一个比较好就是全家出行带了很多的人，然后你去往高速走，比如爬坡、长距离爬坡的时候，你的动力。一致性，尤其是在亏电的情况下，就是比较好的。相比于1.5自吸的话呢，它没有那么的吃力，而且它有一个两档 DHT 嘛，所以在高速的工况之下呢，它相比于单档是要更加的节约能源的。那作为一个插混车呢，它其实电池容量有21.4度，厂方宣称啊，我觉得更实际一点的 WLTC 的纯电续航其实也是超过了100公里，来到了105公里嘛。这样的水平的话，你城市里面短途的通个勤什么的，如果你有家用充电条件的话，基本上也就是3-4天才需要充一次电嘛，对吧？还是要再说一下的，厂家宣称啊，这套系统呢，直接 1.5T， 然后加上一个前电机的话，综合输出是将近300马力，然后在这样的动力情况下，它可以做到100公里加速大概6.8秒嘛，这是一个小钢炮才会拥有的一个动力水准。你有这样的动力，你坐满一家人的话，长途出行其实也是不需要太多担忧的。所以现在给大家看一下这辆车的后排空间怎么样啊？那我现在坐了这辆车的后排之后，可以发现这辆车其实纵向腿部空间还是不错的。前排乘客其实把座位调到了一个稍微向后的一点，其实他腿部空间也比较充裕嘛。然后我身高190公分，坐在后面，你会发现我的脚啊，其实能放到比较低的位置，说明它的地板高度其实也是比较低的，而且你的膝点也不会抬得很高。然后坐垫本身的话，支撑也比较好。你看前排又做了一个比较加长的，能对大腿起到支撑作用的结构，所以你坐在这里的话，哪怕长途出行还是 OK 的。就是，哎，这个头部空间好像我坐在后面有点蹭头发。如果你是高个子的朋友的话呢，你们坐在前排就好了，后排留给身材更标准一些乘客，其实也没有问题。这辆车应该目测一下是个顶配嘛，然后预售价是14.68万元，我觉得还是具有一定性价比的。毕竟你看整个内饰部分的做工啊，以及氛围感，有多种材料的搭配跟颜色搭配，你会觉得这是一个还不错的东西。所以这样的空间再加上一个两档 DHT 涡轮增压发动机的一个动力总成，我觉得还是比较值得买的。